Hello， 你好，我是阿辉。今天我带了一个音效网站，这个网站是一个日本的创作者建立的，里面有很多有趣的我们日常需要用到的一些音效，我个人觉得很不错，今天推荐给大家。接下来我们一起到这个网站上面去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来到这一个网站，这个网站是一个日本创作者建立的，作者也非常的用心，在上面可以让我们选择不同语言版本，根据我们自己的一个需求，然后来进行选择。在这个网站上面有很多的一些音效，这个网站的音效上面都是可以免费去使用的，在使用的时候也不用去标注这个版权的问题。当然，作者有一个提示，就是说如果你能够放上他这个网站的一个链接，他会很感谢我们。所以呢，这个你可以在使用的同时，为了表示一下这个创作者的辛苦，可以把这个链接放上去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首页，整个网站现在有1770种声音，我们是可以随意的去使用它的，都是可以进行一个免费的一个使用。好，我们现在切换一下，我们到这个目录里面去看一下。好，这里就是这个网站里面的一些音效的一个分类，这里有日常的，还有一些游戏的一些活动记事，还有一些魔术梦幻，各种各样的一些分类，我们随便点击一个进去看一下。在左侧这里是一个分类，然后呢，右侧是每一个小分类的一个里面的一些音效。我们现在点击试听一下，点击这个钥匙，听到了吗？它只是一个开锁的一个声音，我们再听一遍。OK， 然后我们现在再听一个门铃2，听一下门铃1。好，我们再听这个吸尘器静，吸尘器远。下面听这个放置轻的东西，放置这个瓶。好，我们现在进入到另外一个分类，这个吃饭厨房的这一个分类。我们来听一个连续切菜的一个声音。我们听一下快速连续切菜的声音。所以呢，这一个音效就可以用在我们一些切菜的一个影片里面的一个声音了，还蛮有趣的。好，我们听一下这个注入酒，一个倒酒的一个声音。还是很像的。好，我们切入到这个游戏与动画片的这个分类，里面有一些按钮的一些声音，还有一些正确或者是错误的一些声音，我们来听一下。我们听一下答对或者是错误的一些发出来的一些声音。这个应该是一个正确的一个声音，我们来听一下这里。这个好像播放不了，我们听一下。这个声音应该是一种答错的声音，发出来的一个很低落的一个声音。好，我们转到这个场景转化的一个声音。好，我们下面看一下这个噱头动画片风格的一个声音，一休先生听一下。一休先生在打坐或者是产生的一个主意的一个
声音，好像这个我们在之前看到动画片应该是这样一个场景。我们听一下这个惊恐的一个声音。完了，还有一个发条的声音，一个被弹出去的一个声音。好，这里这些声音我就不再一一的一个打开演示了。再接下来你可以自己私下，然后有时间去那个每一个的去听一下，然后用到自己的一个影片里面去。这个网站的链接我会放到视频的描述栏下面，你直接复制打开就可以了。好，如果你喜欢我今天这一期视频，欢迎给我点赞订阅我，我在接下来会分享更多可能对你有用的视频。谢谢，拜拜。